这是什么声音啊？前面的兰博基尼小牛，你的车牌呢？没有车牌。你别跑啊！让你知道我美系大 V8道奇地狱猫的厉害。这小牛飓风是 V10发动机，跑得好快啊！我这大 V8有点吃力呀。不行，我得换车。领导，咱这车太慢了，还有更牛逼的车吗？你这 V8地狱猫还慢开玩笑呢！今天碰到辆 V10的小牛飓风，直接不是对手。正好我们刚来一批超级跑车，你去选一辆吧。收到。法拉利拉法，新款兰博基尼大牛雷维尔托，还有布加迪威龙。既然输给了小牛，就要用大牛赢回来。V12发动机加3个电机，直接干爆它。领导，我出发了。正好让我碰到你，让你知道兰博基尼大牛的厉害。V12发动机干爆你！看到你小子了，直接油门焊死！给你来个美式拦截。就你这小牛，还想跑过我大牛，太天真了！我可是比你还多2个缸。